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2月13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10篇第1节到第4节，约伯记第9章23节到27节，提摩太前书第3章14节到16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保罗的指示。保罗的指示的内容是什么？保罗他自己以领受上帝的旨意，成为一位外邦福音的使徒为荣。他所教导的，他所引导的，他福音的工作，就是要传扬复活的耶稣基督。他所宣扬的，就是这个福音的奥秘，复活的主。很多人对于生命上很多的事情都感到非常难接受，因为不明白其中的奥秘，无论是顺境、逆境或是灾难。约伯在遭难之后就很难接受所发生的事情，因此就发生了他跟他的3个好朋友的论争，也看到约伯对上帝的不满与失望。约伯记第9章23节到27节，圣经这样记载：当灾祸带来突然的死亡，上帝便嘲笑无辜者的遭遇。上帝把世界交给邪恶的人，但是所有的审判官都瞎了眼。这不是出于上帝，是出于谁呢？我的时光奔驰过去，没有一天好日子。我的生命像轻舟掠过，像老鹰猛扑食物。我就是强颜欢笑，也想忘记自己的痛苦。约伯在与朋友们的对话之后，他将自己所遇到的苦难都归罪给上帝。虽然他知道上帝的能力，但他却无法接受自己所面对的困境。他认为都是上帝给他安排所遇到一切的苦难，因为他不能明白上帝的作为。如同约伯所告白的，人的不幸、生命都是上帝所掌权。人对于上帝的作为及旨意并不明白，是世上很难了解明白的。如同耶稣基督的降生，许多人无法明白那是上帝特别的作为与恩典。保罗在给提摩太的书信当中，提摩太前书3章14节到16节，这样提到极大的奥秘。保罗他说：我一面写这封信，一面希望快点来看你。如果耽搁了，这封信要告诉你，我们在上帝的家应该怎样生活。这个家就是永生上帝的教会，是真理的柱石和基础，大家都宣认。我们信仰的奥秘是多么的高深，它以人的形象显现，有圣灵证明为义，被天使们看见，它被万邦传扬，被世人信仰，被接到天上。永生上帝的家是一个最大的盼望，也是一个奥秘，是我们无法理解的。保罗告诉提摩太，
大家都宣认信仰这个属天的奥秘，是高深难测的。因为上帝用人的形象，耶稣基督来显现，又有圣灵证明了他是唯一的，又被天使们看见了，又被外邦所传扬，又被世人所信仰，然后他被接回天上去。的确，像这样子的上帝的救恩的奥秘是非常不容易了解接受的。诗篇第110篇第1节到第4节，上主和他选立的王。上主对我说：你坐在我的右边，等我使你的仇敌屈服在你的脚下。上主要从锡安伸展你的王权，他说：你要管辖你的仇敌，你的仇敌作战的时候，你的人民会自愿从军。你的年轻人像清晨的甘露，要到圣山来救你。上主发誓绝不改变心意，你要依照麦基洗德一系永远做祭司。感谢主赐恩给我们，甚至自己用肉身借着耶稣基督来降世。虽然我们不容易明白，但是上帝的救恩却是明白的。恳求主在我们遇到困难、遇到苦难的时候，帮助我们能够坚定的相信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